中公布。三立艺能之星，北中南大海选，我们在找你。艺能之星，北中南大海选，我们在等你哦。艺能之星，北中南大海选，我们在等你。艺能之星，北中南大海选，我们在等你。五月25号，台中中原百货。6月2号，高雄大润百。6月8号，决战普星路场。发动专线02-8792-8888。为自己的梦想冲一波。才是我快没力气，但是只要你欢喜，我都会愿意，愿意为你做把人做未到的代志，为你飞到大城外。在星星修理纱窗，修理纱门换玻璃，修理水电，这些统统欠修理。看我的力，看全都我来搞定。It's my show， 太高我来出力。你爱我这件代志，我早就知，你不免排，你不免排。天公之狂，感觉就是谈恋爱，我全部吹，对，我全部。的摩天轮，一起转不分散。Oh love， 愿天下有情人，说好了一辈子不分开。粉红的泡泡围在你身边绕，我给你我的所有，就看你要不要。你不要在那边笑，爱我要让我知道，赶快大声对我说，不然我快开笑。虽然依旧花空，但我只为你心动。我的心跳砰砰砰的外来空气，那哎那哎那哎叫你神奇，就你吸到了空气也爽碎。你爱我这件代志，我早就知，你不免歹势，你不免歹势。灯光之狂，感觉就是谈恋爱，我全部吹，对我全部。的摩天轮，一起转不分散。好了，愿天下有情人，说好了一辈子不分开。让我牵起你的手，和你奔向浩瀚的宇宙。大明星今天刚刚在那个，我先介绍一下，我们刚刚有一个那个海选的广告，对，你们有去参加过那种什么海选吗？以前小时候有参加过棒棒糖海选，真假的？你参加过？哦，好，国中的时候，国中的时候啊，后来呢，就那样了，对，就那样。哦，好辛苦你哦，好，海选就这样子嘛，就是有梦想的人，然后怀抱着一个就是必胜的决心，没错，前往。
然后在那个场上就认真表演就好了。那至于最后会怎么样，就交给评审。没错，是这种心情。对，啊，哇，你的年轻时代想不到有这么奇特的那个，哎，这有跟人家讲过吗？哎，欸，很少，很少哈，没关系啊，只有自己的同学知道而已。同学，对，啊，你还好意思跟你同学讲？没有，没有，因为同学带我一起去。哦，同学帮我报名啊，他有上吗？他也没有。哦，好。没关系，那我们那啊，你们也不用了，你们现在已经被那个九一一选走了，所以你们不用再来海选了。那艺能之星有个那个北中南大海选，我们这礼拜在台中的中友百货，所以欢迎那个对演艺工作有兴趣的、有梦想的人，然后可以来现场，也一边看有什么人那个很大的胆子，然后一边来看看你如果真的是突然之间觉得自己很有才华，也可以现场报名。哎，你们不是从台中来的吗？没错，对。哦，我们这次要去台中，哎，那你们要来帮我们加油吗？我们不太会演戏，我觉得你就随便了，我这样当作我都没有跟他们讲。这三个人真的有点不是很好相处，但是他们就是有很多朋友都来这里跟我们相处过。哦，自己介绍一下自己，安娜明星姐，好，超不易娜是这个意思吗？是这样念吗？是超不易娜。今天安娜明星的来宾呢是三位，这个唱他们说叫台式嘻哈的那个新生代，而且他说全宜兰最酷就他们，哎，三个都是吗？就三个。哦，对，因为全宜兰只有他们三个在唱嘻哈，所以他们最酷。这是刚刚他们说的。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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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你刚刚要解释一下，在你老母是，在你老母，对，哦，好，我们臭皮到连人家的妈妈都喜欢跟我们出去玩，友善，友善，对，友善，对对，友善，因为我们的音乐曲风是偏向于派对型的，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是很会自己在那边自圆其说，然后吓死我讲了一句话，然后自己在那边给我扯东扯西的，友善，像我们前阵子，我们这次响应前阵子母亲节刚过，还响应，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我们在你老母，就是说，哎，我们不只对自己妈妈好，所以你们自己骑着自己的车，然后在沿街告诉想要去玩的妈妈说来。还有上车，走，母亲节快乐，是这样子吗？哎，对，最好你有这么孝顺啊！我曾听你在那边唱国歌比较快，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很有创意。然后这三个很明显就跟之前他们那个同公司来的比较文静类的不太一样。我们比较悄悄的，有可能有点过动。对，你们公司最文静的是比较九一一，比较难抓。然后再來第二文静的就是曹敦英啊，曹敦英。然后你们三个，其实我如果今天没有坐在这里，你们好像也可以自己把一个小时弄完。我觉得还是要，还是要，对，一定要需要，需要，需要，需要。我觉得你这样子突然间有点谦虚，我就觉得突然有点不好意思。对，那你们就是超频音啊呢？其实出道也已经算算，刚刚聊说两年了，对，差不多两年上下。那就是参加过很多这种，我们今天是直播，所以我们在线上就讲错话什么，你就是请三位，对对对，我没有办法哔哔哔哔哔，所以你们一定要高抬贵嘴，不要给我在那边就是突然吓到我，这样我等一下就我也会很紧张。没问题，明天就礼拜六，你不要在礼拜五这整个地方，就是让大家有开心的周末假期。没问题，你就在这里好好唱歌就好。但是呢，因为我们也要很开心，就觉得音乐就是要很多的那个新生代，那你们也代表某一些喜欢唱歌的孩子，只是有一些自己比较。算是不羁的个性，然后也不太喜欢被束缚，可是在音乐的世界当中你们是很自爱自律，而且一直在创作，希望能够有很强大的能量去感染到很多人，对吧？对，我们就是带着年轻人的血气方刚，热血热情。天哪，你讲血气方刚，这是你在今天跟我讲的第一个成语，我整个都要感动流泪了。他从刚进来就一直跟我冷笑微到现在，然后讲了一句成语，我好感动哦。就即使他学历没有像欧吉武那么高，但他每天都有在自修。我懂，我懂，對對對，跟那个超度尼娜每天都在看书，就一样的意思嘛。对对 对， 對， 對，你们公司就规定你们要看书。我看书，书哎、欸，还看书的报纸。对对 对， 對。哦，真的是啊！你看那栽培艺人，还是有一些公司要求的基本的做法，不然其实你们可能不知道，这三个里面有个高手。待会我们要这个第一次请到你们来嘛，那我还是想说一个一个很正式的，就是。比较文静一点的方法，跟要稍微优雅一点的方式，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们自己，然后一个一个来就好了。OK， 就不要再就是去关注到其他人的家长啊、老师啊，或是他们家其他的亲戚，就讲你自己就好。然后就跟大家很开心的问候，这样可以吧？好，好，可以。那这位是那个《超不音啊来的》里面的那个屁，他的名字有个屁，真的是很好笑。好，他叫屁城。好，屁城看这一集，没有他们悄悄丢，就是他们也不一定会看哪一集，是吧？
你们是恰恰丢三人组啊，所以我们今天摄影大哥其实他很随性，他等一下可能机器拿起来就人就走了。那他就他也是记不起的，我是认真跟你讲，不一定不能，还有另外一季啊，你他不会走，对，只是说都是一个侧边这样子。好，那从那个 P 城先来跟线上正在看安大明星的大家问好，也让大家认识你们。有安大明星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超普音啊，我是 P 城，耶、yeah ，就这样。啊、对，他没有问到其他人的亲戚，比较没有办法多做长一点的论述。那这样 OK， 好，那再来这个是立胜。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超不音亚立胜，耶、yeah、耶、yeah ，好，超不音亚里面有个叫胖虎，所以我们不用多介绍就知道他一定是胖虎，是这个意思。但没有，胖虎是比较熟的人在叫。哦，真的吗？我叫欧吉虎。对。哦，叫什么？欧吉虎。欧吉姆。欧吉虎。欧吉虎。你要讲一下由来。可是那明明就是胖虎啊，为什么你的公司给我你叫胖虎，然后你来又自己改一个名字？胖虎就是那个可能粉丝有追到三场，就追星追到三场就开始叫我胖虎、啊。追三场了才可以叫你胖虎，所以你今天第一次来我不能叫你胖虎，不好意思欧大哥。不是不是不是，没有分等级就对了。害羞，对，帮我打电话给春风一下，这三个人怎么那么难相处？你可以叫我胖虎了，没关系没关系。欧大哥，那你今天来在这个现场？欧大哥，对，欧大哥很厉害，他现在目前人正在钻研的。那个最高学历是法律研究所，是不是？你人生怎么会把法律研究所这件事情跟这样唱你这个很爱做的台式嘻哈音乐，你两在这两件事情当中，你怎么去让自己就是正常化你的人生活？因为其实主要是因为我家人都是读法律，所以我读书这些是。有家人的期许，就是有血统就对了，對，你血液里面奔流的，就是书打开就会很安静的把它念完那一种。可我也不喜欢读书，可是你念到研究所嘞、就是，还念法律系，这样不会很痛苦吗？你满脑子里面有那么多。会，但是我觉得就是我们都是一个成年人，我们要把自己该做的责任做完。哦，真的，因为读书就是我们原本基本该有的责任。对，就是说读书是这个时代，就是至少家长赋予给你一个期望了，一个期望期许、欸。你这样真的很好，我觉得是。但是你在人这个过程中，你会知道你最想要什么，你最喜欢什么。那我喜欢做音乐，我懂我懂。所以，那你在做音乐这件事情上，虽然你们家全部的人几乎都是那种法律的专业，可是他们应该在你做音乐这件事情上不会给你太多的责备，或是太多就是、应该说怎么，但也不叫责备，应该说不支持，不知情哦，不支持，不支持。其实开始会有，还是会嘛，还是会有，因为他还是希望应该认认真真，所以。你爸爸是一位检察官，那他希望你当什么律师，还是希望你当老师？他希望我走他的路啊，会比较安逸舒服。你没有叫安逸舒服，你爸也很忙啊。对对对啊，就可能会比较顺利、啊。应该不要没有这么多的挑战跟不能预测的事啊。但那就不是我的人生啊！哎呦天哪！对啊，嘻哈精神都出来了，那不是他的人生、欸、真的是。我觉得有啦，我觉得这个概念上会支撑你在音乐这件事情当中，也许会 真的更加的出色。会有一颗永不摧毁的心。哎，说不定哪天你会写一些那个有的没的那种跟法律相关的歌曲、欸，哎，会会会，教大家就劝世啊，全新的劝世歌曲，借由你们台式嘻哈的方式。你不是有一个计划吧？因为你们那个超短，他会去写到神明嘛，因为他们自己本身就是会很爱这样的文化，对不对？没错，对嘛，他们自己的信仰。那我觉得你其实，在音乐当中，如果可以融入这样一个很特殊的，你看你脸上有光哎、欸，太阳打进来都只有照到你而已，他们两个都好暗哦、喔。其实他有一个计划，什么计划？他要把那个六法全书就是写成饶舌歌这样，很酷啊。对，其实因为就是他写几首那样出几张专辑，这根本就是在就是绑架春风说你要出这么多张专辑，把六法全书都写完，都可以出几张。没有，这主要是就是因为法律这种东西太专业了，我觉得他可以更生活化、更平民化，让大家去理解这些知识。要啦要啦、啊，我觉得是，尤其你现在在做的就是一些比较庶民音乐，或是说接近这个接地气的东西，对不 对, 對？所以你们又更有这样子的一些精神。哎、欸，那我问你那个立胜，哎、欸、是，对吧？是。那他念法律的，他有 diss 你吗？没有没有，我们两个是一国的啊、哦，你们是一国的，对对对，是啊，所以你们站着一些法律的尝试去 diss 他的意思是这样子吗？他那时候还没那么精，早那时候还没那么精、啊、对，如果他那时候那么精，那我问你哦，那 diss 来 diss 去，然后可以告他吗？ diss 其实可以告啊，可以告啊，真的吗？可以告哦，可是很没品哎、欸，这就不好玩了、啊。没有，我只是问一下，就你们，因为你们这个团有律师啊，所以我是想问一下说，就是你们 diss 别人的时候，应该会比较知道一些细节上，不要到哪里是不是？哦，你很会哦。对，
所以其实就是你们有点恐怖，可以，我们可以知道怎么赚钱哦。希望大家来骂我们，不要这样子，你这样也是很下流。什么叫人家来骂你？这样不可以。但是他们就是三个，其实一开始在网络上，谁先发现谁，还是谁先第一个？你们三个都是从某种概念上是 YouTuber 开始当的嘛，就发表自己的音乐，对不对？对，谁先呢、啊？我们那时候三个还没认识的时候，因为那时候还蛮早的、，YouTube 还没有开始、哦。那时候有一个网站叫 Street Voice， 啊、哦，杰森，对，那时候我们做，你们就在那个 Street Voice 上面就开始在发表音乐了。那个时候、哦，那时候大概国中。国中，国中的时候，国中不是去棒棒糖吗？国中快高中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就是喜欢做嘻哈的东西了。所以你去那个林雪那个男孩团体的时候，你也是那个是被同学一起带去，想说陪他去。欸、对、哦、对，我在想说你是去海选什么？对啊，我们刚刚只是讲到一个海选，然后他啊，对你去做什么？不要讲啊，那时候什么都没准备、啊。不好说吗？我就看到旁边有一个拿篮球，就跟他借一颗篮球，然后上去打篮球。哦，难怪你会没有选上。对啊。打个篮球而已，就想要在那边参加那么强大的团队。我在那边找篮筐找不到，这样找篮筐哪里？到人家摄影棚最好还有篮筐哎，你当成你到小巨蛋。对啊，他说台北体育场哎，真的也是蛮好的。所以上到底谁先发表音乐的？他比较早哦，你第一个、哦，他比较早，我蛮早。所以你在这里面也算最年长。对，哦，就是都大一岁，大一岁而已，所以他比较早啦。然后你们你几，所以你们都差一岁一岁一岁，对，差一岁。嗯，其实还很年轻，八十八一八二，哦，感觉很好，就发这样子，对对对对，这样我们来这里就是这样子。然后你的音乐当时是被谁先 diss？ 没有，他们两个是一国的，因为当初是有朋友知道他们。然后跟我说什么？哎、欸，看他们在伊拉好你球，讲发语词的时候就小心一点，对对对对对，太自然了，没事没事，也还好，对啊，修身养性一下，不用不用不用，也不用那么装，就是只是讲这样子，要稍微就是朋友跟我讲说，哎、欸，他们在伊拉好像很秋这样，哦，很臭屁这样。然后我那时候就想想，哎、欸，不然来写一个 diss 人家好了，真的很无聊哎、欸，算是一个交流，超无聊的，对不对？超无聊。所以三个立胜他，你们都是宜兰人，对，你也是吗？对，啊，他说他是罗东啊，你是我们两个有头城，头城，对，哦，那你们是同乡、欸，算是南北之战这样。明明我们就都在宜兰，你们不是很和谐吗？他这边还这边分南北，又个东西什么之类的，讲的有的没的，然后 diss 来 diss 去，有揪出来一起这样现场唱的吗？没有没有没有，我们发歌到网络上这样互丢，互对对对对，哦、一直这样丢来丢去。对，啊，真的很幼稚。我们维持了两首，很骂两首就写不下去了吗？来回两首，还是那个胖虎说不要回头是岸，回头是岸。没有没有没有，那时候我是就是。他先骂嘛，然后我们就丢回去、嗯，然后他要骂回来，我就直接打电话了。冲动型的，我是冲动型选手，就是没品型的，对对，就是一个交流。其实这个在国外是一个文化，但是他们是讲认真的。哦，啊，你们是讲？他们是真的会就是你是练笑话吗？动枪？那我们啊，不要这样。对，就国外都这样嘛。啊，但是我们那时候也觉得，我终于懂了，你这个团队里面真的很需要有一个法律常识，因为我们是不要这样子。对，所以我就修身养性。有有有，看得出来，六法军师一定要好好把它写进你的。因为我们那个歌都是会动真格的，他那个脏话太多了。哦，真的哦。对，没有，我记得。那你们那个刚刚那个《爱情摩天轮》里面没有脏话吗？没有没有，我们出的歌都没有。爱情甜蜜蜜的歌，甜蜜蜜的歌啊，甜蜜蜜还好哎。哎、欸、啊，我懂。懂，因为你们俩就那个人，就刚刚你们宣传说那个人有跟他甜蜜蜜。哎、欸，对，哎、欸、哎、欸，这可以讲吗？哎、欸，好、欸啊、不好说，不好说。哎、欸，没有事，没有事。好、啊，先这样就好。哎、欸，那先这样就好，先这样就好。好，刚刚的歌介绍一下好，那谁要来介绍？他现在正在甜蜜的状态。啊，立胜，你说好了。那应该由他，他比较能讲出那个感觉。好啊，那胖虎，但刚刚那个甜蜜之歌《爱情摩天轮》是怎么样的？谁写的那个歌词？旁观者清，立胜来吧。我觉得你本人的名字叫万哲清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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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说旁观者清，哦，对对对对对 对, 對，我想说你们为什么这么多奇怪的名字，真的是，只要你说，对，我没有，我要介绍我们这首单曲，你介绍你介绍，我们这首新的单曲叫做《爱情摩天轮》，是，对，它对我们来说比较特别，是因为这是我们第一次尝试不一样的曲风。什么曲风、欸？算是比较台式电音，我们把它归类成，我们自己把它归类成台式电音。台式电音。对对对对，哦、然后加融入了我们的饶舌，是，对，去做一个比较不一样的感觉。那个词的部分是一起共同完成的吗？当然当然，我们三个一起共同完成的。那都是谁先写第一笔？因为有一个初稿嘛，然后后面才自己有一些。我们已经写到忘记了。不可能三个人一起、嗯、哦？真的吗？对，我们写的过程一句一句都是三个一起在。超多版本，已经大概二十几个版本吧。对啊。是啊、嗯，我们写到忘记谁先出来。各自都有一个版本，对，
也是这样说，平常就三个就是一起在做准备，一起练习，一起写歌或是怎么样，是这样吗？还是其实也没有这么像我们这首歌，我们就是锁三个人锁在那个录音室里面一起完成的，对，真的感觉我们才会做出那二十几个版本，改到最后最终才出现一个比较。真的，我们最满意的版本哦，就是有共识的，对吧？然后那决定共识之前，就是有很多的讨论，对对。会有人当意见领袖吗？还是其实不会，就是蛮 peace 的，还是最后交给老板决定？我觉得算 peace 欸，我们其实比较少意见不一样，就是吵起来那种。就是我们都决定好了，然后我们再经由公司老板他们，老板他们帮我们把关，懂懂懂。哎 ，Peter， 你话真的比较少哎，是因为他们年纪比较小，然后你就让他们说吗？对啊，今天话算多了。他今天这样算很多。平常我一句都不想讲。所以出来的重点是耍帅而已。因为只有你不戴墨镜啊，然后他们就整个你就赢了。他颜值最高，可以这样。没有，不是，不会，你也长得蛮可爱的。对，嘿嘿，因为我戴眼镜遮起来，先不要打开啊，好，先不要打开，不要打开。你身上颜色太多了，真的吓坏我了。对啊，然后你怎么话会这么少？因为其实。他，你真的无聊哎、欸！你连手上的字都是写你的名字哦、喔。对，超不音的、啊。哦，他是这样，哼，我们是这样走、喔。对。哦，好，这样。哦，我懂了，我懂了。你这样就不用讲那么多话哎、欸。他真的很懒得说话、欸。就对，就这样就。那你在这个团队里面担任的是一个就是人形立牌的角色。没有啊，那也是要唱、啊。就偶尔在右右右，就是一直右而已。就是还是要写颜值担当啊。颜值担当。对。啊，你们团队真的是团，就是也分工蛮细的。有分。真的很辛苦哎、欸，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那个长才，然后要在那个地方好好发挥。好，必须的。真的。然后刚那个歌其实看得出来，就是在一个很知名的，算是大型的卖，应该是名店城游乐园，对不对？啊、没错。然后人家还提供给你们一个很棒的那个小风景。街的概念让你们完成了那个作品，对，有一个新闻稿就说这首歌其实是你们走遍了北中南，然后去把它行塑出来的一个作品。因为本来 MV 是要拍台湾所有的摩天轮哦，本来要拍所有的，对，但是经费不足，也不是经费不足，就是工作天数的问题哦，工作天数蛮赶的，懂，对，所以只能选择在一个地方直接把它完成掉，那就决定去最远的高雄，对，反正你们就常年住在宜兰，就想要去远一点，顺便出去玩，对，我想不知道，而且主要是我们的主题性跟那边比较可以结合。哦、oh, ，感觉上就是你会，就是以那个胖虎的心情上来说，就是那里比较适合跟异性出游，还有就是带着你们的。没有，是啊，所以那时候有一个话题很好。有啊，有话题啊。那你们刚刚那里面那个女生不就是一个话题吗？听说也是一个，就是在你们那个电影领域里面一个就是很资，就是一个前辈。但是我们契机是因为《爱情摩天轮》这五个字很好，是因为爱情，然后带着去摩天轮，然后完成了《爱情摩天轮》的歌。你现在怎么讲都很像在解释哎、欸。对啊，就是我第一次听到有一个宣传，就是要我逼问他们的歌手有关于爱情的故事，然后我就只好协助执行，因为他们公司可能想知道答案。那希望今天就是贵公司在台中，如果有正在收看我们直播，可以有一点眉目，然后回去再好好问你们家的歌手。就看看这事情到底怎么样，就是，但是是一个合作啦，你应该很开心吧？就是很开心啊，就是你的偶像，我们跟电音教主合作很开心。电音教主他们就是芭比是安以威，所以你看他在叫他名字的时候就安以威姐姐啊，对，没关系啦，没关系，在里面真的是跟你们今天整个人的样子完全不一样。那我们今天其实现场也要听你们在这里唱给我们听，哎，对，头像可以吗？可以，我要跳舞。还要跳舞，对，對啊、你要跳舞哎、欸，可是没有安以威，没关系，对，可以哦、喔。我们今天担当，我们一样要把它撑起来。要，这是你们自己的作品，然后我相信其实你们也有一首就是在网络上也有几百万人点阅的歌，今天也会帮我们演唱嘛。是，但我们先唱一个最新的，才刚4月8号，对不对？四月初那时候才推出的歌，好，要唱歌了耶。Yes， 来到安大明星的第一场那个第一首歌曲要唱《爱情摩天轮》，来欢迎那个可爱的超配音来为我们唱歌。爱的超配音啊，超真爱。哎，那我会挡到你吗？我要让开吗？我们待会会跳舞。到时候我要闪开哦，太闪。Yeah!
真是臭屁囡仔。来 DJ， 给他敲过去。我爱跟你卡餐戏，我快没力气，但是只要你愿意，我都会愿意。愿意为你做，把当做没干的代际，为你飞到带走万载星星。修理纱窗，修理纱门，换玻璃，修理水电，这些通通欠修理。看我的厉害，全都我来搞定，一直把修菜搞完来出力。你爱我只卡代际，我早就在你门牌，谁你门牌，谁门牌谁。当梦去狂干那流戏谈恋爱，我转播吹。让大明星的朋友们、观众朋友们，把你的双手借给我，一起拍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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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拍照。是哟。现场的朋友，好不好？准备好跟我一起转不停了吗？啊，转不停！粉红的泡泡围在你身边绕，我给你我的所有，就看你要不要。你不要在那边笑，爱我要让我知道，赶快大声对我说，不然我会一笑。是一两个球光动，让我只会心动。我的心跳泡泡饿了，我来空。那哎那哎那哎，叫你神奇，就你吸到的空气所属。你爱我就卡在机，我早就在临门牌，谁临门牌？谁？跟梦去狂干那流戏谈恋爱，我转播吹，对我转播吹，对。要现场的观众朋友，把你双手借给我，一起拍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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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拍手。愿天下有情人，来哦来哦，说好了一辈子不分开。让我牵起你的手，和你奔向浩瀚。谢谢，真的很吵哎、欸，我们就热闹热闹，对，然后你在那边就拍手拍手，一定要这样穿的，对，对，一个嘻哈的精神，就是态度，拍手要态度啊、哦，然后就是还要一直跟大家热闹的氛围，然后让看直播的朋友把手机放下来，有有有，他们最好大家都那么忙，然后还可以三四点在那边，他们有看到我们对，然后搞不好有人关着那个画面，然后偷偷有听声音。是蛮洗脑的啦，就是觉得你们三个真的是有点吵，但是还蛮好听的。我们出场就是两个字，就知道热闹，热闹、啊欸、就知道热闹、啊。所以呢，就是这种歌会放给家里的长辈听吗？会啊，啊天啊、欸！其实我爸妈他们蛮喜欢的。我想知道你爸的想法。那检察官先生他说什么？他有要去做什么细节的调查吗？哦，他说加油哦，真的感觉那蛮好的。哎、欸，你有一个什么样对歌唱的远大的梦想吗？我吗？对啊。你家里就是让家学渊源的，然后大家都就是也都官拜高位的。其实说到梦想，是啊，那你在唱歌总要有一点给自己有，算是也给自己。所以我就喜欢创作，然后、哦、你想要当创作人，对，但是创作就是当创作，但是因为创作的时候会让我感到快乐、嗯，我想当一个快乐的人。快，哎呦。你讲话真的很多哲理耶，我真的觉得我今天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他会比较有一些粉红泡泡，像你就是不会讲这种话。你说我吗？对啊，其实我也可以。那你讲两句来听听啊。嗯，有什么远大的梦想？其实我人生最重要的就是快乐。你干嘛模仿？你真的很无聊，这是什么团体？为什么有一个人讲完？互相学习嘛，对，互相学习。来放一下录音带，所以你的人生，我的人生就是快乐。
他讲起来就不太一样。他在这里面就是有一些形象上，就除了可能就是他爱戴帽子啊，然后他在讲话比较稍微严肃一 点。没有，我是有头发的，我不是那个意思、啊。我是今天有点懒惰做头发。没关系啊，你这样也是蛮帅的啊。嗯，其实你看他 Peter 他讲的话是最少，团体里面最少，但他是我们这个团里面最重要的灵魂指标。哦，对啊，因为就是你们肚子饿了，就去夜市早上吃饭就会饱了，这一点也算，会喂饮料，狂喂饮料啊，真的喂饮料。对，他们家在卖红茶，他只要他们两个肚子饿，去他们家就是喝不完的红茶，喝到饱，对，就喝到饱，喝到饱，真的也是蛮棒的，感觉很好。就是有空大家可以在罗东，罗东夜市，在罗东夜市做生意，对，那。你们的歌就很想当然了，就一定要在一整条街，就是跟所有的老板拜托一下，认识的我都拜托姐，棒姐，拜托。对啊，就跟超准一样，他们在那你们在那个你们宜兰当地，就是也有算是闯出自己的小小的名号了吗？有像超准他们那样子，就是他们真的好像在地方上很受到祈祷跟那个乡亲的，就是、小小的了，小小自己要去稍微就是。把声量放出来，我觉得也许你们就是因为有人在头城，有人在罗东，那宜兰也蛮大，他们就是可能就比较就是 focus 就整个就是超屯这边，所以对不对？他们两个有在线，也不知道谁在线上，我也不知道。刚刚制作人说的，其实我们也有写特别为宜兰写了一首歌，是哦，叫做宜兰城。这一首有收录在我们跟草屯吉娜的合集，早先的时候的合集当中，就是代表自己出道当时的一个，算是给自己一个小小特色。对对，和自己的家乡结合这样子，哎，所以你们讲话有那种人家讲的宜兰腔，进后街啊，啊，就是就的是这啦，够不？你只会讲这句吧？假崩了，假不是假崩吗？我们说假崩啊，假崩，假崩跟我们那里一样啊，有什么差别吗？假崩啊，假崩，我不知道哎，就两个都吃饭，但是就是一个叫假崩，一个叫假崩。哦，懂懂懂，感觉就是他还蛮牵强的，就是给我们一个这样子。还有像开门哦，开门大家都怎么讲？开门啊，我们是开门，开门，对，是吗？真的吗？真的。你知道一个头城当然就呛你说他已经台中话了，哦，他台中话了，要问我被南话，有这个吗？有，开门。依然有一个发音 A， 依然。有个 G， 依然，依啊，哦，依啊，依然，依这样，依然这样子，依为什么要依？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就小时候听阿公阿嬤讲，是你自己以为是这样吧？那个依竟然有点没有。那时候我们发《宜兰城》那首歌的时候，下面有人评论，就是有讲到这个。哦，真的哦，就说你们很标准这样子，对，还是什么？依然，依然哦，你看他今天才知道的，我觉得。我知道这个，我知道这个，我知道，这个我知道。所以跟你们讲话，真要小心点，因为你们这有律师，我觉得。对对对。跟你们访问就是，其实就蛮如坐针毡，就讲觉得就很担心，就是如果表述不是很仔细跟精确。担心律师会有一些动作。没有，我不是律师，我是一个快乐的人，快乐的法律，快乐法律系的学生。哎，嘻哈这件事情到底在做音乐过程当中最大的那个就是乐趣和空间是什么？我不是很懂那种整个音乐上的状态。觉得做嘻哈就是自然，自然表达自己最真实的那一面。所以你们会拿什么去当主题来作为创作的生活？生活对。像刚刚那个，我们刚刚唱的是《爱情摩天轮》嘛，那生活当中感觉就是在谈自己的可能青春时期啊，或是对一个恋爱的小情小爱小情哦，对对，就是比较属于这种。那有一些像他有发下宏愿要把《六法全书》可能做成音乐作品嘛，也这也是他的生活哦，对，这就是他的生活哦，真的耶，感觉是像他就是也有写一个古早味红茶，在写夜市的生活哦，是哦，还，啊，有发表吗？哎，那时候是网络还在Underground的时候，对，哦，所以你自己的作品就是往这边跟自己生活贴，有古早味红茶，对，所以你们家只卖古早味红茶，有其他饮料啊，但是红茶算是真的蛮红的，哦，其他饮料有帮他们写歌吗？哎，没有，但是我那首歌就是有把所有的饮料都写进去了。真的？那你家最贵的饮料是什么？哎，鲜奶茶。鲜奶茶，哦，我为什么要问人家这个问题？真的蛮贵的。哦，真的很贵吗？七十元，没有啦，哦，没那么贵啦。真的，你就是人家新闻爆出来说什么不贵六百块那一种，就是你们家就是那种，买完饮料十杯，然后1500，哇，这样子那种感觉，开玩笑的，吓到人家了。对的，我们今天就是博君一笑，不好意思，因为他们三个就是常常在互相 diss， 所以我们也找一些有的没的来互相自嘲。要对，没有啦，开玩笑。他们家做生意，然后在地方上，因为广结善缘，所以其实大家都很喜欢你，对不对？
还是怎么样？阿弥陀佛，我们真的是可以到夜市去找到你，可以真的真的。日常的时候，他也是因为都在地方上，那你们两个都在台中，就是你打电话给他，然后他跟我们讲，我们就马上回宜兰。这么好，因为我们是很热情啊，真的吗？真的，那你回宜兰的时候，我又回台北了。我们之前宜兰有，对，然后先等我们大概两个小时到三个小时。对啊，你们是什么家晚温？那个学生走出来，我们就到了、欸。我们之前宜兰有一个新闻，就是因为热情，然后上新闻、啊。真的，就是可能朋友来，比如说安哥来好了，然后我们三个要请你吃饭，抢付钱。哇塞！就换我们吵架，换我们打架，蛮像你们三个的样子啊。那你就互相写歌，在他们地址，大家又回到 Street Boys 上面，然后慢慢写一首歌。他就说爱付钱，然后那个我钱多，然后另外一个就写说是怎样，这样是看我没有是不是？对，你们就是互相会有这种那个形象上跟那个志气上一定要真正主要的点就是热情啊。我懂，我懂。那立胜呢？就听他们两个就是还蛮明确，有一些人生上面就很容易连结的。主题好了，这样讲。那你自己呢？在跟自己的家乡结合，或跟自己的音乐在做一些连接上，你更想要往什么方向上去制作？其实我们会聚在一起，代表我们理念是一样的。我自己也是最主要以生活为出发点下去做这一件事情。像我有时候也会很臭屁的写一些跟自己有关系的，因为我家里是做海产店的生意哦，对对对对，啊对哦，你刚刚有说他家在那个冲浪圣地的旁边，对，乌石港，乌石港，所以我可能也会把一些辣妹写在，比较臭屁的事情，就是哎，我立刻切 get 到重点 ，get 到，对对对，辣妹真的很多，是不是？对了，乌石港辣妹真的，我就知道，他就尤其是夏天的时候，对啊，不然他戴墨镜其实就不让大家知道说他眼光到底现在在看谁。没有，我们现在都买那种红外线透视。很下流，没有人骗你。我真的有买过，有一阵子网络上流行，但是那是假的，没有这种东西，骗钱。就是有人这样，所以就是家乡的一切跟你生活当中觉得快乐的一些元素，都会放在你们的歌曲里面。当你们三个成为一个团队的时候，应该这样。你们公司其实每个人都是类似形态的音乐，会互相在那边比一个谁比较强大这样子吗？比一定会，但是这个都是良性竞争。对，互相交流学习。那你们在良性竞争的过程当中，赢比较多还是输比较多？怎么说呢？天塔律师又要说话，你等一下再说了。对，不是，是取向不同嘛。哦，取向不同。对对对，你讲话有时候已经蛮讨人厌的，就是完全就会来一顿，怎么说呢？突然很震惊这样，对对对，不是，他是装震惊，就觉得很欠揍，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感觉取向不一样啊。我懂，我懂。取向不一样。好啦，那你们三个就是带给人家欢乐的感觉，那个是有这样的能量的，就开心嘛，开心开心、啊。接下来这首歌就是你们在算是用团体的方式和大家接触的时候很成功的一首在网络上流传的歌，对不对？因为它点击真的很高，那种数字不是一般新人可以做得到的啦。哦，是，应该也要感谢春风。对对，感谢春风。这首歌是我们老板。他怎么为什么会那时候想？他们就是以他们三个就很爱，就是用这种提膝后进的方式一起进入你们的作品，对不对？对，像那个超准他们的歌也是有跟那个洋葱嘛，对、嗯嗯嗯啊，那就是见他们就是一个鼓励，是一个鼓励哦。所以那个春风就跟你们在这首歌曲当中有一些合唱，对对。但今天没有那个春风，就像刚刚那首歌没有安以威一样，就是我们要自己来表演，我们一样要把它撑起来，但不一样、啊，刚刚没有安以威有他在心里。没错，可是没有春风没有在现场，他们在在我心里，在台中。不好意思，哦，懂。对，有时候我们也是要不能输给歌手，他们三个这么会讲一些有的没的，我们一定要强大。这首歌叫做什么歌名？欠尬聊没聊？真的，算是一首蛮 gay 的歌，很凶。所以啊，那你等一下可以不要那么凶吗？应该我们脏话就不会唱。对，也没有，没有账号，这首没有吧？没有。好，尽可能就如果有那个部分，自己做一些效果处理。那我们可能就是一直从头到尾嘛，对，没关系啊，就没有声音这样。没有没有，来到我们这里表演一下，有一些特色，就来要至少拿出心意，这次是一种心意。然后这样的版本就只有这里有，没错，这也是 OK， 也是这样可以吗？好，那所以等下动作也会很大，我还是要去旁边吗？啊，这个会比较还好，这个没有跳舞，你真的认真，你们刚刚跳的真的有点激动。对啊，而且呢，我们那个地板都滑开了，弄壞真的。然后那制作人铺半天，结果现在都已经一开始有裂掉，都变亏了，真的。反正是剪刀脚。我觉得我还是要去旁边，然后听你们唱歌。再介绍一下那个歌名，欠尬聊没聊。后来
我们来欢迎超佩蒂娜来唱歌哦。受伤，警察差点招中，突然拢小妹他妈抓袂着，想要搞我脏，一切拢是空。哈，我早都不甲你天天比挂，像一只螃蟹摕米来食，食完阁甲我讲可是好味道。哈哈，我是你无奈的笑容。哈哈，我已开始对我配合。哈哈，我这一切拢是正常。哈哈，我是我哩笑哩空空。我的牺牲应该的时阵就去追求，现在都超过徛的普通公主这阵风，看我吃的肥肥个腿腿，你绝对失控。那个大口上满重，我是后一个春风。甲你杀青啊一天，不止十万人支持，不是我想要插嘴，但我讲着你谁敢讲得伊，恁挡袂牢的开，臭屁囡仔互恁有，阮受风受风，免一目受空，抓袂牢就是。金龙公我请假抓不住，金龙公我请假抓不住，你抓不住，抓不住，你抓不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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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龙公我请假抓不住，金龙公我请假抓不住，你抓不住。耶、yeah, ，唱完了。耶、yeah. 欸，我刚刚很认真在旁边看你们三个，就是很协调，哎，就是像那个屁臣啊，就真的很瘦，然后胖虎就真的很，然后那个力胜就刚好，哎，就中间。哎、欸，其实我那时候很大吗？随便，随便，就比较宽。其实他瘦超多嘞。啊，真的吗？他瘦了快二十、哦，本来一百多公斤，一百、啊、多，你是怎么让自己到一百多的啊？而且在一个月，你是在念六法全书，再把它背起来，然后都没有出门吗？没有，那时候都没运动。哦，啊，现在你是怎么瘦下来的？那个二十公斤不太容易减，跟公司签约啊，就一个月啊、哦，就是一个鼓励这样子。对，没有不是没有达成，没有达成就下个月没有分润，就没有就直接解约。解约，哇塞，你们公司都来这么强大的手段就对了。没有，可是那时候我跟老板就会聊说、啊，真的要解约了。他说没有啦，就也不用解约，但是全公司会
为了你出来道歉，所以我就也什么，这个比解约压力更大啊。哎、啊欸，其实你们今天公司也算有一起在某种状态中看直播，就是有两个人在主持线上留言，就是超准音娜在线上叫大家留言刷起来这样子，然后我们在这边聊天。我要刷阿兔超准音娜、真的。然后刚刚一留言就是又说立胜很帅，哎呦，哎呦。嗯、这个可能是我请的，我请了两个，不知道是不是其中一个。欸、啊，真的吗？欸、你可以，我记得那个名字。欸、我有请两个人，欸、一个 那个是一个女孩留言的。那应该是我有付钱的。啊，怎么好意思？對對對對，那小如你要好好继续写哦。立正，立正爆料说那个原来不是啊，肯定你的粉呐、啊。真的。谢谢、欸。你怎么那么瘦啊？你到底几公斤啊？我有五十吗？58。啊，对，因为你也蛮高的。对，其实还对，那你多少？身高吗？体重。哦，体重，七十。七十。这、欸、你真的是问体重吗？你是？对啊，因为我就想说，大概知道一下他大概多少。我七十，我其实我有腹肌。我今年26岁。我知道，我知道，我们这样讲就好。人生总有一些数字，就是比较不想去面对。我很凶。但是，对啊，就是但是到了，但26岁就是这里面最年轻的。对啊。所以意见上，他们就是都不会理你。不会，我们都会听。不会。会听。会听。所以有一个怎样的那个主脑？欸，我们就是互相讨论，讨论出一个最好的结果。这个问题问了两遍，然后答案都一样。就是互相讨论，然后都不错，就讲手部。没有了，干、嘛？我们是大家站的权利跟就是意见都是一样的，一样三等份。然后我们就是互相去找出一个最好的点，可是。这个有一个坏处，就是我们必须还需要有其他人来帮我们去鉴定一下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就像粉丝啊，或是公司的高层 啊，对对对对对，一起做音乐的前辈嘛，对不对？对，好，哎、欸，我刚刚其实认真的在旁边听这歌后的旋律啊，各方面其实对，就是蛮击中人家的那种感官的，胖曲蛮大的，对对。但是说真的，就是唱，就是以饶说唱啦，饶舌这件事情，就有些时候如果不看字幕，会不会有人跟你说不知道你们在唱什么？你有的唱太快的话，可能会对对对会吗？会吗？可是我觉得你们有考虑过用什么讲得更清楚的方式去做唱歌的表演吗？我觉得呈现饶舌的方式有很多种，嗯，对。但其实我们比较着重，当然词的部分我们是有不断的在钻研，嗯，但唱的部分，也许每个人想要呈现的不一样。我们主要是一个 tempo， 一个节奏感，我们让它是。有一种波浪的感觉。对，像我问这样的问题，不会被那个这位寄来什么信？不会啊，就是他也有个也有我们主要就是你听到音乐的话，你会跟着这样动。有会。对，就是，然后那个我跟你偷说，那个今天的导播也是宜兰人，然后他刚刚就整个很开心，也是这样一起动。我就不知道他一起动的话，画面可能会一直晃，但是他有一直不时的传出一些就是银铃般的笑声，这样子很开心，就觉得有乡亲在这里，就是表现的亲切感，应该真的是那种感觉，其实都会吧。就你们如果走到任何一个地方，尤其像你们回到宜兰去演出，一定也会得到很多人在地的支持。会，是从小就在那边长大的嘛，是的，所以什么玩伴啊，还是都在那里，都在，对，很多很多都还在，哪怕你们就说可能为了做音乐，然后长时间也不一定都在家乡。哎，不会，你回去一定会，他都很长 啊，他每天都回去，不能问他，他最少回去。是吗？你最常住台中？我跟他都住台中。哦，對，那你们回到宜兰一定会做一件什么事？先找朋友。先找朋友。啊，我先對先找吃的。哈？宜兰的东西真的很好吃。我知道。对对对。你们宜兰很多很好吃的。我回去我会先找我习惯以前习惯吃的店家。哦。对，先回味一下。真的不是那家古早味红茶。也会去啊，我真的一定会去啊，对吧，啊？一定会去。哦，就是他们在台中就怎么跟你就视讯？我们都就是脸书，我没有去住。哦哦，在里面一直就是用那个线上的方式弹音乐这样子。那我们其实回去的次数也算多了。对啊，因为其实也不远嘛，对不 对？虽然就是时间上要一点啦。不远应该是错觉造成的。对，因为我们两个半小时其实蛮远的。对啊，真的很烂。来，我以为他怎么了？谁在线啊？哎，安姐。哎，好，安姐姐。安姐教台客舞哦，俺以为说胖虎可以教台客舞，可以，他可以啊，他可以，胖虎可以，胖虎可以。我们要请一个最台的啊，谁手最花的那个
哦，屁城啊，没有，是你啊，我没有啊，没有，不用啦，你要哎、欸，台客所谓的台客舞在你们当中，就是安以为既然这样说了，一定他知道你们有某一段什么事，就是很就可能刚很有代表性的，刚、哦、刚 那个嘛，就是把我们那个地板就差点弄坏，对我怕地板会破裂，不会破裂，他只是已经 big 亏而已，那好像也没有比较好一些，哎、对，好像没有好一些，没有破裂，它是一个自然的，就是两片就是没有连在一起，我觉得刚刚对我一个。也还好，也还好。别哭一张。你们会曾经就是有什么跟粉丝见面的这样的经验的吗？还是接着在将来的时候有想要做这种活动的？其实很多跑活动的时候，是我们一些固定就是喜欢我们蛮久的粉丝都会到现场、哦，对，都会跟着我们一起。你们曾经算是大概两年，对，两年，所以粉丝已经就是开始有铁粉了，就对了。也还好。也没有很多、啊，不要这样子，就慢慢累积啊。事情也不是就是一天就会有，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真的。然后登上小巨蛋，真的很有你，讲话真的很哲学，真的。都会有一些今天讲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然后他讲的血气方刚，甚至你还没讲一些有的没的而已。那个人生最重要的就是快乐。我真的是一个模仿。哎、欸，你们到小巨蛋唱过歌哎，其实很酷哎。那个也要感谢我们老板，对啊，给我们这个机会。在那里唱歌是什么心情跟氛围？其实就是脑袋一片空白，然后很酷哦、喔，真的好，我觉得没人可以上去，我们竟然上去了。对啊，而且那么新的状态当中，希望有一天就是你们会是自己找那个九一一来当嘉宾。我希望，希望，当然希望，希望，这讲很好，像超人就请妈做当嘉宾。我是那天去唱完小巨蛋才决定要减肥的。哦，为什么？那里有人对你做了什么样的那个不礼貌的事吗？那个舞台太大了，我跑过去就先喘。哦，真太喘。对、哦，我以为是说你唱完以后就当场先减两公斤，感觉很好。要啦，其实要一直维持着一个，算是让人家觉得亲近跟会喜欢的外表，也是作为一个公众表演人物必须要有的那个想法嘛。我们认真这样说，不然你一直这样继续吃下去。有点也不是办法，在唱戏啊，嗯，那天我都不对啊。你讲那个，你上次不是说你看他这里有什么故事？不是，快点，他有一个故事，什么故事？唱高音唱到缺氧，那时候最胖的时候。哦，真的吗？对，喘不过来，喘不过来。肥胖导致高音缺氧是有这样的症状的意思？不是，我不知道 是肥胖造成，但是我有次就是、哦、因为那个音好像就是我可以搭上去，我就跟草丛一那、哦、那时候我们唱放荡不羁嘛、哦，他那音很高，是，我就搭上去的时候，突然顿时间头晕这样，哇塞，然后还被那个经纪人录下来这样，哦，真的吗？对，哦，他以为你是当唱浪腔料，不是，是真的就是缺氧，就是我唱一唱突然这样，哇塞，大家以为他唱歌进入那个情绪，你知道吗？很酷哎、欸，是头晕的、欸，就是缺氧，头晕，真的就是一个肥胖的状态造成的，在那时候应该是空气上面。在传送的时候有一点失去了它应该有高度，因为那场好像人也蛮多，那个空气密度就有点低。对，你反而开始怪到空气密度低。我觉得就是说嘛，凑三个这种男生在一起在聊天，就是也聊不出什么一朵花啦，但就是也是蛮好笑的，就聊一些自己表演上的经验，就是每个想到都是一些搞笑的事情。超笑的。有什么那个在小巨蛋唱歌有想哭吗？很感动。你看，我还要问一点严肃，不好意思，那你就什么心情？就是感动，说不出话，说不出话。对，哦，他已经说不出话，他现在告诉我，感动到说不出话。我现在表演一首，他现在就用说不出哦，安静，好，你唱。他先安静了，谢谢大家。烂死，烂死，真的是烂死，这超烂。你们常在就是做这种说唱，所以其实平常你们会到 KTV 唱歌吗？你们音乐就几乎都没有这怎么演唱的部分嘞、欸，几乎都是念白比较多。会不会去 KTV 唱歌？不一定在 KTV 啊，就是你们日常大家还说喜欢 cover 一些歌啊，比方说你们还是有一些有旋律的啊那种。我指的是你们不唱歌的嘛，就一直有念。我们其实超爱唱歌的，真的、啊。我们去 KTV 都就是唱，就是真的唱歌。像信乐团五月天那天一定的、嗯、都一定要唱，死的都要爱、啊。死的大家他很厉害，我没有 ，Peter 很厉害。哎、欸，还是记错是胖虎、啊，对了，是胖虎。没有没有，我们三个都没有厉害，所以我们才组饶舌团体。哦，对对对，厉害，不用再推了。好，那今天最后一首歌现场表演叫做《转啊转》，转啊转，对，转啊转，转啊转是一个励志的歌曲，祝大家发大财，祝大家发，就是那是不是做好就是那种跨年晚会要唱的那种感觉？那时候是开工的时候发的，开工哦，很有这些祝福，转啊转，然后我就刚才教大家现场跟你们转，你们刚刚就很喜欢叫人家转起来，没有那个转跟
转圈圈的转步一样。我知道啊，對對對，就是碳捷靠尾的那种，对吧？嗯，哦，人就好诶呢，你那呢？恭喜发财，真正你家噶人恭喜发财，感觉嘛？所以转啊转也会跳很大吗？没有，转转比较沉一点，沉一点。对，不要，我还是要去旁边。好，那你们要赶快唱歌，来喽！信啊，转转。怎么样都花不完，在街上看到什么我都可以买啊，你不能买，像个小孩，呀呀呀，转啊转，钱拼命转，怎么样都花不完，在街上看到什么我都可以买啊，你不能买，像个小孩，呀呀呀。帮我，我根本不需要帮助，随便买个四倍的吗，少年可以耍比装酷，现金都要一袋，这里最帅，天还叫一袋，空气 oh my， 车厢金袋，今天我带开米酱海菜店，我是小开，嗨嗨 ，day and night， 不停买，不停甩，一直拽，人气一直上飙，一直唱转啊转啊转转。热的再把它哭的再把账转啊转啊转转，金币你都无法消费，我的钱你的好几倍，你他妈没钱就是罪。喂，转啊转，钱拼命转，怎么样都花不完，在街上看到什么我都可以买啊，你不能买，像个小孩，呀呀呀，转啊转，钱拼命转，怎么样都花不完。在街上看到什么我都可以买啊，你不能买，哼，像个小孩，哎呀呀呀呀。我的攻击他该挂手无的代志又入来迷观众同款都的代志都是家己甲我地好戏羊的口套只坑面对手艺不及今天三戏每个人单位开始注意挂是讲把你做炸气唱出依然的好过年都落袂停做得好比你单女工趁钱比开机卡卡我无进口只有游泳池我的地水只有地满钱晒布料拢用钱来填对我来讲多赚不是钱扣扣就买个小手手别叫手臂我紧手办挂个家己新的气每首动人钱都会对你中心那对你中心都不晒过你会对你的心转啊转钱拼命转怎么样都花不完在街上看到什么我都可以买啊你不能买像个小孩呀呀呀转啊转钱拼命转怎么样都花不完在街上看到什么我都可以买啊你不能买像个小孩呀呀呀呀谢谢谢你们歌唱到中间有一种小孩在吵架的感觉，有，我们都会这样，哦、真的哈、哦，对，你不能买，像个小孩，我可以买，错就是这样的，我觉得你有抓到精髓，对，真的是这样，我当初在写的时候就是这个概念，对啊，就是不能买，怎样？对啊，就是转啊转啊转啊，转啊然后就是说，啊，我就听听听的，你不能买，就是这个，不好意思，韩三哥要一起加入我们，哎，没有办法，我觉得你要揣摩的非常好，你不能买，好。好啦，刚刚那个线上大家有一些留言，然后在节目结束之前，就这个机会刚好可以问你们，他们说啊，你们会唱歌，那你们会唱五月天的歌吗？我们基本上唱歌是抒发，就是去 KTV 用喊的鬼吼鬼叫，对对，我懂我懂，抒发啊，对他们说不好意思表达出来，到底都唱哪一首？不好意思，但我们问题问到，那台北会有一些活动吗？还是就见面会准备办在宜兰？还在规划，如果宜兰这件事情我们在规划，就是担心就是。
他们担心办活动现场都不来。哎、欸，你不能买，你不能買，你不能来。哎、欸，我不能来。我是觉得大是这样子的概念。没有，我希望大家可以去关注我们粉丝专页啊。好了，对啊，我们会从粉丝专页发布我们所有的新消息。真的，还有 Instagram， 好 ，IG 是吧？真的真的，好，那就是按照计划在跑了。有啦有啦，就是新的团体嘛，然后其实也一段时间呢，希望渐渐的可以受到像你们公司其他那种就是广受到瞩目的那种，几乎已经变偶像团体的前辈看齐这样子。啊，当然要，对不 对, 對, 對, 對？然后你们的音乐就是还是有它一定洗脑的能量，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是帮助我们在无聊的日常生活当中，如果你也不是很想要激烈的运动，就放着他们的这样音乐，然后你不能买，你不能买，你可以买。现在去买，可以可以，明天再买，就当然就这样一直这样说怎么买，就是我们办一个怎么买演唱会好了，怎么买粉丝见面会，怎么买演唱会，就用转啊转这首歌曲，然后就大家在那个地方转的就是钱要流通啊，就是这样讲，没错，对啊，不能促进经济，你不能买，我忍不住。要存起来，要存起来，对啊，储蓄的。这个还可以，就是接一些邮局的广告，很多。你们刚刚里面超多，我刚刚有听到，还要存起来。没有，刚刚你们真的歌词有一个可以的，但我是不好意思说出来，就他们找你。你们有唱 Day and Night， 看人家牙膏要不要来找你？哎、欸、，Day and Night，Day and Night， 是，就是难得，对不对？反正就是不知道啊，音乐就大家如果觉得我们这首歌就是为业配而生的，对。对，因为他们取名叫转啊转，想要让自己在那个这个行业里面有跨界的那个捞钱的能力，各种捞。好啊，那哎、欸，那如果你们真的有接到业配，我们有这个荣幸帮你主持一下记者会吗？可以啊，可以吗？当然可以啊。他说他们真的买到了，今天有人来代言。我到时候我们这首歌就写一个新的飞要不要买？对，我带你去买。对对对，这样子，我今天。我本人今天就是被你们的歌弄到整个腔调，我真的觉得很不知道应该怎么做一个这个节目的最后的结语了。结语、哦、算是还是开心的吧。我觉得可以，开不开心这件事情，因为有律师的身份在现场，我们不容许对讲话他们有诋毁，所以我们希望就是你们超不音啊，就是其实他们没有真的什么叫超不超不，应该就是精神上希望带给大家就是潇洒感，然后希望轻松愉快、开心生活，没错，然后好好的这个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做出一番能够跟人家这个。被看得起的状态，没错、欸，然后希望可以让自己就是发光发热，当然是最棒的想法跟志向了。音乐需要很多那个新生的能量，然后来自各地的朋友都可以好好那个在自己喜欢领域当中好好创作。谢谢唱福音啊，今天来，谢谢你们，然后希望之后还有机会就是听到你们更多好听的新作品。没问题，好，不等他跟大家说，下次见啊！好，大屏幕的朋友，大家见，下次见，大家见，节目结束了，还大家见，好，再见。安娜明星，谢谢差不音来到我们来现场，下次见哦，耶！你可以吗？你可以吗？你安娜明星，你要的不限量供应。我们在等你哦，艺能之星北中南大海选，我们在等你。艺能之星北中南大海选，我们在等你。5月25号，台中中油百货。6月2号，高雄大润百。6月8号，决战普星牧场。发光专线0287928888。为自己的梦想冲一波。